黄磊大女儿晒近照，15岁多多染红发，涂红唇，打扮成熟，颜值超高。黄磊大女儿多多在个人社交平台分享了两张自己的近照，已经15岁的她愈发爱美，画着大红唇，戴着耳饰，哪怕只是半张脸入镜足以惊艳众人。在半身照里，多多露出了正脸，她穿着白衬衫入镜，配上挑染的红发和大红唇。之前多多曾因小小年纪就化妆染发引发争议，对此无论是黄磊、孙俪还是多多本人都没有被外界舆论影响到心情。而今看来，多多还是坚持自我，哪怕才15岁，但在打扮上已然是成熟范儿十足，举手投足也是满满的明星气质。前几天圣诞节的时候，多多就曾晒出和妈妈的合照庆祝。除了偶尔的高冷范儿外，在妈妈面前她还是显得俏皮十足，嘟嘴卖萌，可爱满分。